哟，你小子发财了呀？哼，还凑合。上车吧。这事儿只能怪你，明知道在国外还不能每天准时准点联系，你以为你谁呀？值得谭小雅这么守身如玉吗？这事儿啊，真不能全怪我。我们公司真有规定，新员工培训不让用手机。什么破公司啊？该不会是去外国传销了吧？不然你刚毕业怎么买得起这么好的车？你想什么呢？我们那可是正经的咨询公司，主要负责的业务是提供商业资讯呢，所以对员工的这个忠诚度啊、守信用度啊，要求比较高而已。这么好，那你也想想办法让咱们合作一下呗，让我也了解一下境外市场。你啊，算了吧，你舍不得出那么高的价钱。哦，那如果这样的话，谭小雅的事儿我就帮不上忙了。哎，你也舍不得出这么高的价钱。哎，行，我跟你开玩笑呢，怎么还当真呢？不过话说回来，你对那个叫秦朗的飞行员，不是挺在意的吗？我在意他，你当我没见过男人是吧？哟，怎么还生气了呢？行，我说错话了，我赔不是。来，你别自己喝，罚酒。不过，话说回来，就小雅的这件事儿，你必须得帮我。如果连你都不帮我，那我还不如死了算了呢。你想死啊？那你赶紧出门就想别人，赶紧去。嘿，你有没有良心？是不是我同学了？你盼我点好行不行？不，我就纳闷了，你现在怎么看也人模狗样的样子，你想找什么样的，估计都比原来强。你为什么非要死缠烂打着小雅？你到底想干嘛呀？罗 C， 我什么时候才能跟你回去啊？怎么了？不是，我待在这儿太危险了，我不能待太久，我得早点回去啊。那好，做完这一次我们就回去，到时候我跟上面汇报一下。我能干嘛呀？我就是想挽回这段感情呗。这么多年，你了解啊，我跟小雅过得多不容易啊。然后现在我回来了，她都不见我了。我是真的在意她，我是真的想跟她在一起。要不然，我来江城干什么呀？国外这几年没白出哈，口才倒是变好不少。你说的也不是完全没有道理。行吧，看在你认错态度好的份儿上，我勉强给你个机会。还是老同学对我好。你知道小雅最大的优点是什么？什么呀？就是对人太好了。是啊，我是因为秦朗的事生他的气，但其实我心里知道，他没什么坏心眼儿。这么说吧，他是宁愿自己不高兴，也不愿让别人不开心的。
那我现在就不开心。这不就对了吗？这说明他把你放在心上。不然你看这么多人在外面都很有涵养的样子，回家就吵架，为什么呀？就是因为内外有别嘛。你的意思，他心里还有我？你说呢？得，今天这顿饭算没白吃。哎，我也祝你跟那个叫秦朗的，有机会能更进一步。我跟他还是算了。怎么了？缘分啊，我跟他没缘，我认了。跟秦朗，跟谭小雅做朋友友谊长存，一意孤行追求爱情，只能是死啊！我做生意这么多年，这点权衡利弊的能力我还是有的。你跟我情况一样，我劝你还是早点放手。不过，一菲，说实话，以我这么多年对你的了解，我知道你心里放不下秦朗。哎，我觉得这件事儿，咱俩倒是可以合作一下。没那么容易，他俩都是认死理的人。喝酒。你这个做的真的是绝了，你这次走心了哈。你看，十里平湖霜满天，寸寸青丝愁华年。对月薪丹望相护，直羡鸳鸯不羡仙。Nice， 哎，写情写景，可以可以。哎，你这个文化水平是怎么看出来的？我眼瞎呀我。谭小雅的定情我。不会土吧？不土不土，这叫有文化。你放心吧，不会出错。而且我跟你说，女人恋爱的时候啊，她只要爱你，你送上拖鞋，她还当成宝贝。是不是吃完晚饭没洗手？好想吃啊！哎，这不是谭父吗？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哦，我才回来呢。我就说你肯定还得回来。你不知道，你走了之后，咱们的工作被叫停了，现在闲着基本上没什么活可干。闲着不是挺好的吗？当休息了。哎，等我一下。喂，你怎么知道我在江浙？秦朗，哎，刘队啊，你找谭父啊？啊，我听说他回来了啊，是回来了，刚出去了吧？你这两天有没有空啊？我请你整顿小烧烤啊。咱俩之前的其实都是误会。嗨，我都忘了。这事不重要，咱们改天再说。谢谢啊。哎，不是，哎，那个火锅也行啊。你是怎么知道我在江浙的？那还不简单？我给你们单位打电话，然后就说我是你军校的同学，他们就告诉我了呀。到底是谁接的电话，这么没有保密措施？你跟我还保什么密呀？跟谁都得保密。行，不说这个了。哎，对，刚才我正好路过，给你买了点吃的，你拿回去自己吃，不许给别人。我不要，你拿走吧。我买都买了，干嘛呀？快拿着。
行，那你快回去吧，我不送你了啊。你赶紧走。我得看你回去。行了啊，行了啊，太阳晒屁股了。那礼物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回事啊？偷看我东西啊？无意看的。送谭小雅的？送啊，还不好意思啊？哎，不会是你送了人不要吧？你呀，欠一封情书，啊，请，哎，聊会儿啊。凌晨3点起床，3点10分开饭，3点半准时出发，8点前一定要机动到预定位置，做空对地合练，听清楚了吗？好，解散。向右转。哎，谭凤，跟你说个好消息啊，于理来电话了，说厂家那边改造了2部电子设备，今天起运，估计马上就到了。这么快？那必须快呀，毕竟咱不是正规订货，而且工业部门不可能给咱专门生产新的，只是在样品上又改动了一下。我知道，有就行。这个明天跟电子干扰机合练，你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好，那就早点休息。嗯。如果心里有事，状态不好，可以不飞啊。看出来我状态不好了，状态好了呢。那就行，反正啊，别自己硬扛。唯一的问题都让你帮我解决了，其他的都是浮云。哼，最可怕的就是浮云，遮挡目标的一般是浮云。谭笑瑶他们速度挺快的呀。今天跟咱们合练，昨天半夜他们就机动出去了。啊，我知道。今天我们的任务是对空中梯队进行电子干扰，检查轰炸机编队在干扰机支援的情况下，能否有效应对地面电子干扰。说白了，就是咱们的地面电子干扰和运8干扰机的空中干扰 PK。大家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，按计划进行。起算。是。1号，今天跟谭笑瑶他们合练，跟搞电子对抗的人搞电子对抗，
觉得如何呀？没感觉。不说实话呀你啊，差评！别废话，看地标。航向好的。留队，解开天线。2号车，打开天线。是。2号车天线已打开。上道。有通讯干扰。地面通讯干扰。楼盘干扰。看地标领航。明白。地面无线电通信干扰。2号测定频段，实施压制。明白。空中释放反干扰。明白。3号，调一下航向。4号，搜索雷达目标。好的。东拐，注意队形。我们追一下。发现我们了。注意，地面雷达干扰。1号，实施压制。明白。报告，30秒后到达集合点。轰炸机编队呢？看到他们了。看来干扰机很管用啊！现在差的就是红方的轰炸目标情报了。任务结束，各车组撤收，30分钟后返回。是。看来演习的时候，他们只要有干扰机的掩护，应该是没啥问题了。我不是说你搞这个设备没用啊，我意思就是说，它跟专业的电子战飞机比起来还是有区别的。这就是红方侦察机拍回来的照片，大家看一下。就这些了吗？目前来说就这些。就这么有限的信息，我们就去战斗的话，这对我们很不利啊！是不是太盲目了？按理说呢，空陆合练，咱们以前搞过不少次，但是都是战役规模的，像这种也就是个旅级规模，一般派歼轰7去就行了，咱们去有必要吗？老赵说的非常对，咱们以前确实没有做过这种旅制的训练，但是从实战要求上来看，假设我们对这个蓝方装甲群进行面积轰炸的话，那肯定要比小飞机要好得多。最关键的是可以在心理上打击他们，啊，这个是别的机型做不到的。那么如何能把这种优势放在我们的实战当中，这是每一个飞行员啊你们需要考虑的问题。啊，报告，讲。团长，我们做了一下轰炸兵力计算，如果双机编队挂满250公斤航炮弹的话，只需要1个波次就可以把目标全部消灭。团长，讲。我觉得轰炸兵的计算容易，但是他们并不是固定的目标，相对都比较分散，想要全部摧毁就不容易了。而且从图像上看，只有几枚防空火炮和一些车辆，这显然跟他们的装备实力不匹配。至少没有看到他们的防空导弹部署在哪。秦老，你也太过小心谨慎了。现在地空导弹对我们构不成多大威胁。今天这杠分队不也没对我们造成什么影响吗？我认为，只要有干扰机全程伴飞，给我们做掩护，端掉蓝军旅，易如反掌。地岛雷达的频率，电子干扰机是掌握不了的，而且地岛部队的老传统是尽快战法，一旦被锁定了，就很难脱离。你说的这些难道我们不懂吗？但现在最关键的问题就是，我们并没有自己独立的情报来源，只能依靠红军旅提供的情报。那就得抓紧侦查，不能拍几张照片就了事儿了。实在不行，还是得派侦察分队上。你这完全就是自己吓唬自己。过去我们训练投弹的时候是没有干扰机伴飞的，现在既然有了，我们就应该最大程度的发挥干扰机的优势，不然还要它干什么呀？团长，我建议，到时候我们就听红军旅的招呼，他让我们站哪，我们就站哪。
还像以前一样，招之即来，来之即炸，炸之即走。欧阳，我理解你说的，但是那些都是过去的事儿。现在担心的是，他们在故意示弱，藏着后手。其实我觉得你们两个说的都有道理啊，但是我觉得秦朗分析的更到位。为什么呢啊？因为这次的演练是真正的背对背演练。什么叫背对背？假设人家蓝方配备的是地空导弹分队的话，那么他们的型号是什么？啊，性能是什么？在什么地方部署，咱们一无所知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人家把情报管控的非常到位。啊，人家不可能撅着屁股让我们打吧，对吧？师弟，您说的都对，问题是，什么型号、什么性能，在什么地方部署，这些情报的准确性我们根本控制不了啊！你到最后很有可能真就是欧阳说的那样，就是人家给什么坐标，咱们在哪儿投弹，这个肯定没问题，肯定投得准，对吧？冯雷，好，说说。是，这个我觉得大家本质上说的其实是一个问题，啊，至少有一点我们很明确，如果我们投弹不准，那对我们的危险性是非常大的，啊，所以我首先非常同意赵参谋长还有欧阳他们的意见，给我们提了一个很好的醒，就是说我们无论是现在还是往后，在作战过程中，绝不能依赖这些得到的信息情报，不能完全依赖啊。但是我还是觉得呢，尽可能让红军旅啊多了解蓝方的情报，有备无患，多一些参照系对咱们总没坏处。下面咱们当务之急是不是还尽快选择确定航线问题？2次电源没问题。串口通讯和发射机输出功率也挺好，没毛病。现在呢，主要是要测试一下干扰样式，还有就是雷达信号模拟的情况。我看这一时半会儿弄不完，要不然大家先休息吧。又给你们额外增加工作，实在是抱歉啊。哟，听您这话音儿，是看不起我们呀？论起熬夜，你们电抗分队的还真干不过我们机务大队的。行，那明儿我请大家吃饭。好，哎。行，忙。我现在主要担心的是情报侦察跟不上，他们现在提供的是需要空中打击的防御阵地，好像只要打开了这个缺口，就能一拥而上拿下阵地了。人家就那么傻呀？而且你发现了没有？那照片上基本上就看不见人，这很不正常。欧阳志远他们想得太简单。还有别的什么问题吗？还有就是电子对抗这一方面。红方到现在都掌握不到蓝方的防空火力部署，这也太儿戏了。干扰机掩护当然对我们很有利。我这几天又把地空导弹的资料看了一遍，他们的反干扰能力也很强，不是那么容易就能被压制的。如果他们设置了多站雷达阵地，交叉组网提供目标信息的话，那就算有干扰机，压制效果也不好说。行，这功课做挺扎实啊。这也不是跟您学的。嘿嘿，欧阳志远那一套你都学会了啊。不过说真的，电子对抗这方面的知识确实是欠缺。哎，谭小雅呀，谭小雅正好在这儿，为什么不多去向人请教啊？闲置资源啊？再说吧。什么叫再说呀？对了，今天晚上正好人家测试设备，咱看看去。现在？当然呀，改天吧。这离这个熄灯还早呢，走。走啊！腿着去啊？您高寿了，大爷？5公里，我数3个数啊，看谁先跑到。1、2，哎！这不行啊！这是我的飞行战术，先跟着你，最后抽你。嘿嘿。
我要赢了怎么办？你说怎么办就怎么办。赢了就把那画给谭小雅送过去。这事儿我不干。愿赌服输，超越敌机。谭副队长，啊，风局长，你们怎么来了呀？你这大晚上的加班，我们不得慰问一下？哎，干嘛呢？过来呀！你们这个是跑过来的，我不想来，这家伙非得哭着喊着要来。我可没要来。怎么样？啊，测试效果还挺好的。不过啊，现在就有一个高频开关，还有个微波开关，他们的接触不是很好，这边在查原因呢。哦，那得多长时间？哎呦，这个就不好说了，可能到后半夜了。要不你们先回去吧，我叫个车送你们。不用不用。啊，是这样啊，我倒真得回去了，我有事儿，把他留下。有什么要帮忙，你使唤他啊。我侦查报告没写完呢，就你话多呢。你给我站着啊，好好学习。秦朗，秦朗，怎么？这次我回来到底哪儿得罪你了呀？没有啊，没得罪。哦，刘队跟我说了，昨天你去找我了，我刚好出去了。我知道有人给你送吃的去了。你怎么知道呀？路过。秦朗，我跟你解释一下，我不知道他怎么就突然不用跟我解释，真的。我设身处地的站在你的角度考虑过了，确实，我也不是你什么人，你没必要向我解释。都这么大人了，明白？不是，我真的不知道。真的，你工作也挺忙的，你就继续吧，不打扰你了。怎么样，Lucy？ Frank 先生对你的内容很不满意，这里根本就没有任何有意义的信息。他们的保密工作做得要比你想象的好，所以想要得到一些有价值的东西很困难。我能拿到这些已经非常不容易了，所以才要让你跟女上尉保持好关系啊。可是不要可是，这都是 Frank 先生的意思，你只要照做就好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Lucy， 我想问你个问题。你说。你对我是不是一直都，或者说，你接近我，只是为了这个目的？艾乐，你不会真的认为我已经爱上你了吧？或者是你已经爱上我了？我的天哪！你难道不明白，这只是一份工作？我要的是钱。接近你，完全就是因为 Frank 先生知道你跟中国军方的关系。我们之间绝对不可能有任何的男女之情，只是合作伙伴。当然，如果你能顺利的完成工作，我还是很愿意跟你保持这种关系的。明白了。你住的房间很漂亮，但是你千万不要忘记，你现在拥有的一切都是谁给你的？我知道。
一飞，大队长，这个情报是最新的吗？这个是最新的。从他这个照片上看，几乎2次的侦查情况都是一模一样的。不可能啊！可能我的判断不准确啊，但是我感觉上是一模一样。蓝方一直在构筑攻势，但是照片上看不到变化，特别是这2个人的位置还有阴影，几乎都是一致的。那难道这2个人一站几天都不带动地方吗？哟，还真是啊！这怎么会呢？这也太大意了吧？他们每天面对面的，掌握情况肯定比我们要清楚。我觉得我没必要太操这心吧。出现这种情况，会不会是红方根本就没有进行新一轮的侦查？这个不会。大家看啊，这个是他们刚传来的图像，经过图片分析，这是红12系统。你们看，这里有3座2连发射车、制导站，这都是实时传回的画面。只可惜就这么一张，昨天他们的无人侦察机深入到敌人纵深，被打下来了。我估计这红军旅长现在真郁闷着。那如果不是这样，就更麻烦了。无人机都被击落了，那说明他们的警惕性很高，反侦察能力也很强。他们很有可能是在伪装，部署假目标，包括红12系统。不是，咱们怎么又……抱歉啊，我打断一下。不是这个问题，秦朗，咱们上次的会不是讨论过了吗？不好，那我问你，军人第一位的是什么？服从命令。部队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完成任务。那我们这次任务到底是什么？大家清楚吗？我们的任务是协助红方完成空中支援，对吗？好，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只需要在指定时间、指定地点，按照红方给的指定坐标，我们准确投弹，我们的任务就完成了，对吗？那不就完了吗？侦查的事是红方啊，真要出了问题，担责任、受处分、挨批评的也是他们，这也是演习的目的啊，就是锻炼队伍嘛。咱们什么都考虑了，那你说要他们机关首长干什么呢？再说了，你也不是这次作战总指挥，你说你操这个心干什么呢？这不浪费时间吗？这只是我个人意见，如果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还请领导批评指正。不是批评指正，我也没那个意思。真正实战起来，战斗形势瞬息万变，我觉得这件事就这么简单。哪次不是到那儿就飞，飞过去之后投弹轰炸就完了嘛？另外，你说就这几张图，咱们研究来研究去，几天时间了，今天是周末，我觉得大战在即，休息第一，好好休息一下，你觉得呢？好，听赵副参谋长的，休息。好。昨天你可输了，愿赌服输。秦朗，哎，婷婷，你又找我们谈夫？啊，对，那个机组让我给他带点东西，那个正好碰见你了，你帮我带上去吧。行。啊，谢谢啊。没事儿。谁信呢？导员，东西送了没有？送了。小谭说什么？不知道。你到底送没送？我送了。你婷婷，有你这么办事的没有？立正。这个
这个谭小雅这是怎么个意思呢？哎呦，你怎么那么八卦？怎么这种闲事儿你都跟着管？废话，连长。废话。你是我带的兵，没有闲事儿。你代表我的脸面，我当然得问清了，老实汇报。别闹了，兰姐的事儿你自己都没弄明白，你还管我这些闲？什么兰姐？你听谁说什么了？我没听谁说什么。没听谁说什么，就不要学别人嚼舌头根子。今天晚上有时间没有？小豆子过生日，我当然有时间。那就把那谭小雅叫上，让我看看怎么回事。那我就不去了。这是命令。你怎么一天到晚那么多命令啊？废话，对你这种人就得这样。没时间，我也是推着参加发布会才挤出来的时间，你一定得出来，等你啊。好吧。我答应了。你看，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事儿没你不行。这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不来啊？你不忘了吧？不会，小雅当兵的很有时间观念的，估计有什么事儿耽搁了吧。你干嘛呀？屁股长刺儿了？不是，我有点紧张。一菲，我来晚了。哎，小雅，哎，你骗我？没有，谁敢骗谭大小姐你啊？坐。你坐这儿。对，我坐这儿。坐这儿。哎，宝贝儿，你别这么看着我啊。那个，该说什么不说什么，你自己看着办啊。我就先走了，慢慢聊。小雅，吃点蛋糕，还有糖。哎，对了，你知道我们公司是做什么的吗？我需要知道吗？没关系，你不想知道我也给你讲讲。我们公司其实是给全球的各大电子生产商提供用户所需求的数据的。说的简单一点吧，就是所谓的大数据。当然了，我们公司这个业务涉及的面比较广。哎，就包括你们部队每年也会向地方采购很多电子设备，这个我们公司其实也有涉及的。然后我就突然想到，你不是一直在学雷达和电子这一块吗？然后你们部队每年也会采购很多的武器装备。那我就在想，如果你能把你们部队所需要的用户需求提供给我，你是要让我去盗取情报吗？你看，我就知道你肯定会这么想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怎么可能让你干这种事儿呢？我的意思是说呀，假如我们俩真的不能成为情侣，那如果有机会做点生意，不是也挺好的吗？军方的很多项目也会和地方的公司进行合作呀。我就这么跟你说，打一个比方，比如一个专门生产雷达配件的公司，他知道了你们部队所需要的用户需求，那他是很容易就中标的，而且这对双方都有好处。我们公司就相当于是中介，你想租房，我们可以
提供给你房东信息，就这么简单。啊，这样啊。而且，我们不会白白让你们提供信息的，是会付给你们很多报酬的。总是望着天空的模样，那是我心动的地方。望云卷，望云舒，望你风中起舞，雨中翱翔。总是望着天空的模样，那是我牵挂的地方。望月圆，望月缺，望你云中波迹，雾中远航。飞吧飞，我是你的翅膀啊，飞到地老天荒。我是你的翅膀，用翅膀去丈量山川海洋，用翅膀啊去